喂，你柜子里的东西。谢谢。我去洗手间。嗨，怎么这么巧？嗨，我听瑞说你不在这儿做了。那人是要进步的嘛，总不能一辈子都待在同一个地方。你家里钥匙啊？还给你，我以后都不会再去你家了。还有啊，你送给我那些廉价衣服、廉价包包，我全都打包送回你家了。那些便宜货卖给别人啊，都没人要啊。一文呢？你别这样。这种才算礼物吗？哎，他学不来的。这块表啊，他存几个月的钱都买不起。走。一文怎么会跟威少在一起啊？我怎么知道？你不生气吗？我生什么气？路是他自己选的，他不后悔就行了。一文，能不能聊两句？说啊，说完不要再烦我。自从上次天台之后，你就一直不理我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没事。是不是我说错话了？是的话，我现在跟你道歉。那个威少不是什么好人啊！我第一天认识他呀，不用你提醒我。你知道还跟他在一起？我知道你有本事搭上那个司徒李信，但我没你这么厉害。能选的话，我去找游王拍拖了。一文呢？你根本不是这样的人，你跟金盛真的回不去了？你能不能不要再提这个人了？就算不是金盛，你也可以有其他选择，为什么一定要选威少那个坏人呢？就真好啊！我跟你一样，大家都没有爸爸妈妈，大家都是被外婆带大的，但我不如你命好。Q 姨、文初，把你当公主一样宠着。我呢，我外婆没管过我的，我从小到大自生自灭，我也只能靠自己啊，只是求生存，什么其他选择？亏你说得出口。一文呢？我真的不希望你被人骗了。你能不能别在我面前再说这些风凉话了？我知道自己条件好，男人轮不到我。现在难得能找个有钱的，你还要高高在上教我怎么选男人啊？道德审判我，你有什么资格啊？不要在这里装好人啦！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够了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残忍啊？为什么你要不断出现在我面前，不断提醒我你有多好，而我有多差啊？你够幸福了，还想怎么样？我没这么想过。过2天呢，我就会搬走。你最不喜欢的威少，就会帮我离开这个穷地方。你以后不用来找我了。还没有佩坚的消息啊？我已经派人去找他了。年轻人意气用事，他肯定会回来的。佩坚不知道去哪儿了，佩奇又不在香港，我老公几天都不回来。你老公也是的，这件事怎么能怪你一个人？你儿子是20几岁的人了，难道像牵狗一样拿绳子绑着他吗？如果那天我盯紧他不回公司处理助展会的事，就不会这样。如果他真的要走啊，你用20几双眼睛盯着他也没用，是吧？他推卸责任就算了，有话好好说嘛，居然动手。希望他外面那个女的也给他戴绿帽子，到时候看他打不打人。什么外面那个？你说什么？本来不打算跟你说的，今天的新闻刚刚爆出来的，儿子都不见了，他还有心情玩女人，还好意思说你。所以说这个世界就是不公平。你跟周展辉连手都没牵过，他却大摇大摆带着那个女人去开房，所以这件事不能放过他。沙华，妈，进来再说。你看起来很累，没睡觉啊？我怎么睡得着？妈，佩坚有没有找过你？海林有找过君浩，但是不肯说在哪里，怎么会弄成这样啊？是我处理的不好。你也要考虑佩坚和海林的感受，他们在一起很久了，感情很好的，怎么能拆散他们呢？我也不想。是世光一意孤行，他为了生意，非要佩坚娶黎曼玲。就算是世光的意思，你作为妈妈的也应该保护儿子，不是跟老公一起赶走儿子。我知道应该阻止这件事，但是我最初以为佩坚会接受，我不知道他反应这么大。我知道错了。
咦，你额头怎么了？怎么青了？没事，撞伤的，让我看看。没什么。时光打你啊？他怪我没看住儿子，推了我一下。他太过分了！我生女儿不是给他打的。妈，对不起，你说的没错，是我傻，是我冲动。我想都没想就嫁给了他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支持他，我为他付出了所有。他打我不要紧，他在外面找再多女人也不要紧。为了这个家，我可以忍。但是为什么他要牺牲佩坚？如果佩坚以后不回来了，那我为什么还要忍？我不可以失去儿子。没事的，佩坚一定会回来的。如果佩坚肯回来的话，我一定不会阻止他和海林在一起。他们要什么我都会给。妈，你说的对，其实应该找一个真心相爱、真正对你好的人。我跟时光就是反例，我终于明白当妈妈的心情了。别想这么多了，把佩坚找回来再说吧。其实我知道他们在哪儿。那你快带他们回来啊！我把佩坚伤得这么深，我去他一定不会听，我去他一定不会跟我回来。那也要试试嘛，别拖了。海林的家人也想找到女儿，但是我真的没脸见他们。妈，要不你帮帮我，佩坚一定会听你的，你帮我劝他回来。佩坚、海林，佩坚、海林，你妈叫我来找你们的。要不我们坐下来聊一聊？我知道这么做很自私，但是我们已经决定了要离开香港。没人可以拆散我们。我明白你们的处境，但是这件事，你妈也不好受啊。是他们逼我们走的。这场婚事是你爹爹安排的，你妈只是配合他。我不是说你妈没错，她也不想伤害你。试问有哪个妈咪会想看到自己的儿子不开心呢？他们坚持要我娶黎曼玲，说什么都没意思。你妈知道错了，她不反对你和海林在一起，她只希望你回家。海林，你也想想你爸爸妈妈，他们就你一个女儿，难道你舍得扔下他们不管？我知道对不起他们，但是我真的不想离开佩坚啊。听 Q 姨的话，先回家。有什么事呢？大家坐下来慢慢谈，好不好？我怕回去之后再也见不到佩坚了。妈咪要哄我回去，什么都说得出来。她不会接受海林，我不相信她。你妈是真心知道错了，给她一个机会。那 Q 姨保证，我不会让你妈来硬的。任何人你都可以不信，但是你要信 Q 姨。Q 姨怎么会骗你们呢？佩坚，你回来了。对不起，是妈咪不好，妈咪不应该逼你。妈咪，你说了很多。我没事，你回来了就好。妈咪已经想清楚了，如果你真的想跟海林在一起，妈咪会支持你。你说真的？外婆也在，难道妈咪会骗你？还有，妈咪答应过外婆，让你跟海林结婚。佩坚啊，妈咪都这么说了，你不用担心了。但是 Daddy， 我不会再管他怎么想了，这是你的选择，他早晚都要接受海林的。放心吧，妈咪知道怎么跟你爹地说。只要你开开心心，妈咪就满足了。谢谢你，妈咪。一会儿看见海林啊，态度好一点，别板着个脸。整个刘福山都知道他离家出走，我不骂他就不错了。喂，老杨、阿凤，哎，你们女儿回来了。妈，哎呀，怎么瘦了这么多啊？喂，孩子回来了，看看女儿啊。对不起啊，爸。那，你女儿回来了啊，
事情都解决了。喂，你准备减肥当岳父吧？当什么岳父啊？我同意他们结婚了吗？那个臭小子拐走我女儿，我还没跟他算账，我不报警抓他，算他运气好。拜托你看看你女儿好端端的，你该抱抱她，好好疼爱她嘛。你还反对什么？是他自己离家出走的，我现在让他回家，算宽宏大量了。我原谅我女儿呢，是我的事，我没打算原谅那个万佩坚，我跟他很熟啊。佩坚有什么不好啊？你女儿这次不嫁给他，他下次找一个混黑社会的，哼，到时候你就后悔了。你找我女儿，我是提醒你，女儿大了要嫁人，难道你把她关在家里，给你们两个养老送终啊？你怎么做爸爸的？我怎么做爸爸？用你教吗？你先管好自己吧。我什么？我从来不干涉我儿子的事，他开心就好。是，你当年只顾炒股票追歌星，连老婆和儿子都不管，所以股东长大了根本不理你。喂，什么？你够了！你别拿我儿子和我老婆来说事。喂，我也是学你，实话实说，你连去看个孙子都要偷偷摸摸的，还要教我。你还说？再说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怎么不客不要气啊？再说了。哎呀，你少说两句。为什么少说两句？这个男人呐，他老婆临死前，他都不肯去医院看他最后一眼，只知道炒股票。还有啊，他扔下儿子一个人不管，还要教我做父母，省省吧你！省省吧你！省省吧你！你说什么？你推我！说不对你不客气！你怎么样？没有说怎么样？你说怎么样？啊！不要！海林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。真的？你是不是真的没事啊？没事，喂，老杨，哎呀，喂，有没有人来关心我一下？哎呀，对不起啊，海景叔。哎呀，看到你们父女俩和好就好了啊。刚才我那场戏呢，没白演是值得的，摔了一下呢，无所谓啊。你看你女儿多疼你啊，为了保护你，刚才连命都不要啊，你居然忍心就反对她和佩坚的婚事，哎呀！海景叔，所以你是故意跟我爸吵架的？当然了，我假装要打你爸，不然他现在还生你的气不理你。哼，你也不看看你女儿多乖多爱你。你以为我不知道？我装的嘛。那老杨，我是反面教材，以前跟儿子一起，我不懂得珍惜，弄得跟他关系很疏远。还好呢，他现在日子过得不错，你女儿很疼你的，很听话。你不让她嫁呢，她一定不会嫁。但是话说回来，难道你真的忍心看她一辈子都不开心吗？你自己开心就好。喂，答应你了还不追？谢谢你啊，海景叔。爸，谢谢你啊。哇，我们两个吵得最激动的时候呢，哇，我全身的青筋都入戏了，嘿嘿嘿嘿。可惜你们不在场，不然就能看到我金象棋的演技了。你演技有多好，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呢，万一你不小心打伤了海玲呐，到时候啊，温情片就变成了武打片，杨叔啊，一定跟你拼命。当然不会了，我每一步、每一句台词、每一个走位都是设计好的。那个老杨我还不了解吗？说到底，他就是嘴硬心软，他哪舍得一直跟女儿生气？厉害厉害，我们景哥哥最厉害了。到时候啊，叫海玲斟杯茶给你喝，好不好？啊，对了，改天我出去买套喝喜酒的礼服。哎，文初，你也要买？我无所谓啊，只要 Q 姨漂亮就行了。那文初啊最乖了，知道哄我。哎呀，你不要出去外面吃饭了，今晚啊在这儿吃饭吧。那最好了。哎，我听天文台说今晚会刮大风啊，我出去买点菜回来吃火锅。哎，好啊，我想要花椒螺头汤底。海景叔，你会赞助我们吧？真会吃。好，好，好，我马上回店里拿货，很快就能吃了啊！谢谢。哎，不用急，君好在山上画画，没那么快回来。风这么大还上山？树还
Q 姨说刮大风，所以叫我拿件衣服给这个傻丫头。君好叫我来找他。对了，我们今晚会吃火锅，算你一个。这个臭小子，他再不回来，我冻结他的基金，冻结股份，1分钱都不给他，让他去要饭。他们又能跑多远呢？发脾气而已，很快就回来了。我还没说你呀，整件事被你搞砸了，你怎么当妈的？你也是佩坚的爹地，你没责任。我提醒过你吗？你死哪去了？他是3岁小孩啊，怎么管？难道去厕所也跟着他？要不是你想着外面的男人，佩坚有什么不对劲的，你会看不出来？不知道你说什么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搞那个有机食品，完全是为了助展辉谈生意，谈他在人家公司过夜，谈他陪人家买领带。你当我万时光是死人呢？我不是没有警告过你，你一而再再而三试探我的底线。总之我没做过对不起你的事。这个男人能走能跑，你以为是他命好啊？是因为我知道他没搞你，是你自己对着他发骚。哦，原来你让会计扣下我的钱就是因为这件事。你有病的，拿我的钱去倒贴，你要倒贴啊？找一个心甘情愿收的吗？人家瞧不上你。你说话能不能不要这么难听？鬼混的人是你，讲尊重，你没资格。你别跟我来这一套，这个世界根本不是对等的。我在外面怎么玩是我的事，不代表你可以做同样的事了。做我万世光的老婆就要照我的规矩。5万株沙华也有我的规矩，看不顺眼的话就算了。我还没说完，不准再碰那盘生意，不准再见祝展辉，跟他断绝来往。我自己的生意我说了算，公司不出钱的话，我就用我自己的钱，区区200-300万，我给得起。你敢？放手！我警告你，不要玩火！放开我！放手啊！啊，回来了，怎么样？找到了吗？我已经找遍了他们有可能会出现的地方，但是都没有发现。他们2个会不会离开香港了？我刚刚接到海玲的电话，她说她跟佩坚在一起。你有没有问他们在哪里啊？她死都不肯说，还叫我们不要去找他们。佩坚无缘无故为什么带走海玲呢？海玲说沙华姨逼佩坚和那个大小姐黎曼玲结婚，他们被逼无奈才走的。沙华怎么会让佩坚去海林呢？老杨也不同意他们拍拖，两边的父母都棒打鸳鸯，怪不得他们要走。Q 姨啊，海玲和佩坚以后会不会不回来了？啤酒到。谢谢。不知道这件事最后要怎么解决。连我大哥波哥都听说了，万时光开出一大笔钱到处找他们，很矛盾哦。一方面呢，想再见到表哥和海林，但如果让姨父找到他们的话，就等于要他们分开了。不一定啊，可能姨父会改变主意呢。他会改变主意，除非奇迹出现。一文，